在热闹的汤制品街道旁，藏着一间低调的小森林。来到游步院，如果你喜欢动物，或者想找一个特别的景点，这里会是一个很不一样的选择。在这里，猫头鹰不是隔着玻璃，不是远远的看，而是可以近距离的触摸它。它们圆圆的大眼睛，好奇地看着每一位进来的旅人，那一种距离感真的很奇妙。对啊，妈妈，你看一下，有一只一直带着我，这只是真的。真的吗？最有趣的地方就是可以这么近距离地观察它们。有一只一直在带我，我很怕，可以带着我吗？这只哦。有啊。有的体型小巧可爱，有的羽毛蓬松的像一颗毛球，有的则看起来像一位沉稳的长者。他们偶尔会慢慢转头，这只超大，每一次都让人惊呼。好可爱！在快节奏的旅行中，这样的片刻反而成了一种特别的体验。这可以啊，这边可以。确定？确定啊。它感觉好。那先不要摸。或许你会想问，只是看猫头鹰有什么特别？找不到那只。先不要睡觉。我要跟超大只的拍，我帮你拍啊。大嘴的。但当你真的站在它面前，看着它的眼睛，那种感觉会让你明白。我该自拍。所以你要单纯拍照而已。等一下，它在抓痒。它不像猫狗那样活泼，却有一种神秘的气质，是安静、专注、稳定。如果是亲子同行，小朋友通常都会看得目不转睛。很大哎，爸爸你在这。这只好特别哦。因为猫头鹰对他们来说，像是童话故事书里面才会出现的动物。亮姐看这里。拜拜。在游步院，除了风景与美食，还有这样一个可以近距离接触猫头鹰的地方。它头快速旋转，嗨！好帅啊！你要不要站哈利波特？哎，你要拿吗？你是在下面。可以啊，它可以戴帽子。下次来到这座温柔的小镇，记得留一点时间给这片小小的森林。你去摸，你去摸摸。旁边啊。你手去摸摸看。好，没关系，那你先。再过去一点。过去。泼水